这是干嘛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追逐没事，不要慌，走儿。就这想追我？你要不再练练呢 ？OK 啊，今天给大家一款比较刺激的恐怖游戏《Clink》。叮当声，独居女生半夜总是听到诡异的叮当声，难道除了陪伴她的小猫，公寓里面还有其他神秘的怪物？那么我们一起来看看到底怎么个事儿。有小猫的叫声。然后我们现在是凌晨的12点半啊，被猫猫叫醒了。然后我们现在任务是喂猫。啊，别急啊，先参观一下，看看怎么个事儿。这是我的那个工作坊是吧？然后咱们蛋糕是在这里直播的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食堂啊，走。然后这边是什么地方？这边这不知道什么地方啊，走。那么这边有个门锁了啊，不管了，走下去。我们现在任务是要喂猫。这里还有个房间啊，这里有猫粮啊，上面写的底尼莎是。那我们现在得去喂咩咩啊，找一下咩咩的盆儿。搁这儿啊，搁这儿。不是，你倒半天倒一粒啊？你养的什么猫啊？啊？它倒半天倒一粒什么意思啊？还不如不喂呢。走吧，我们现在要去楼上洗漱啊。不是，他半夜12点起来洗漱啊，很有生活了。好，他喂，干嘛？还好我没被下蛋啊。然后给咱们留了张纸条，谁呀？他说啥呢？他说什么？医生说这是精神分裂症，但我知道他们只是没有看到我所看到的。啊，就说只有主角自己能看到这些幻觉是吧？那么地上有一些墨汁儿啊，这要咱们干嘛呢？然后这边又有一张纸条，我们看一下啊。你为什么不和我一起玩？我们在一起那么开心。然后那些愚蠢的药片，还有那只讨厌的猫，它把我抓得遍体鳞伤，还把我的衣服呢撕得粉碎。再给我穿上衣服。什么穿上衣服呀？他难道不喜欢咩咩吗？那么这边有个电脑需要密码，1234566位密码。那我们现在不知道啊，得先去找。哎，这么卡住脚了。那么现在就是得去找密码啊。这边是咱们刚苏醒的卧室，啥都没有，找。啊，这个痕迹是顺着楼下的。哎呦，3月过去了啊！你儿子半夜乱跑呢，嗨呀！啊，你儿子怎么还站这个客厅上面呢？啊，他不能交互。有张纸条啊，要找到电脑的密码。他说什么呢？让这个过程充满乐趣。现在就开始吧。通过电脑上面的摄像头，你可以找到一些东西啊。但密码是什么呢？在房子周围寻找线索，让那只该死的咩闭嘴啊！他讨厌咱们养的咩咩。那咋了？我就养。行吧，那我们现在要找密码啊。那么密码的话呢是6位数啊。咱们只要找密码呢，咱们就找到了哦。这有提示是吧？
蜡烛、眼睛、钥匙，什么意思啊？数蜡烛的数量吗？这也没有蜡烛呀，哪里有蜡烛啊？他标个蜡烛啊，估计是要找蜡烛的数量。这边是车，哦，这个蜡烛是吧？一个画的蜡烛啊。哎，这游戏总是卡脚啊。这也没有，只有一个啊。哦，蜡烛一个，眼睛2个。哦，好像也不是找数量哎，是看画的数量。灯的话是1、2、3、4啊，4个老灯。行。那蜡烛就是1，眼睛是2，老灯是4。那么密码记一下啊，蜡烛是1，眼睛是2，然后钥匙跟刀，钥匙跟刀，那我怎么知道呀？还没看到这2幅画呢。啊，笔有4支，笔有4支。那密码就是1200044，就是12什么什么44啊。找。那楼上应该还有画啊，咱们就再去看一下。啊，钥匙也是1。钥匙也是1啊。那还有一个不随便拆了吗？但算了，咱们蛋糕不是那种投机取巧的宝子啊。刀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把刀，行。哎，直接解开啊！一把解开不收徒。给洋娃娃穿衣服。啊，就说这个位置呢有一顶假发是吧？哦，应该是按猫猫的顺序来。我们得先去拿那个假发啊，应该是。干嘛？风吹的啊，不慌，走。这里能有假发，一顶假发，然后下一步呢，咩咩，我听到猫叫了，搁哪儿呢？没看到。难道说得先装上吗？走吧，估计得先装上啊。走，咱们先给它装上。哎呦，有点样子了啊！哎呦，是你女儿呀。又张纸条，我们看一下。有时候我听到一些声音，他们轻声告诉我，在这个房间里呢，我并不孤单。你又不孤单上了啊？那么这边要找到咱们咩咩啊？难道在车库吗？哎，咱咩咩在哪叫呢？楼上这边拿了，然后这个地方没有。啊，应该是又得看监控了。哦，一样一样来是吧？行，
那咱们现在得去客厅啊，他在客厅。哎呦，干嘛？这半夜不睡觉？啊，小猫就是这样子的啊。它有时候半夜呢踩在你那个胸口上面啊，喘不过气来。啊，别问蛋糕怎么知道的。啊，一双鞋子。啊，给你穿鞋子。那我们这边继续看监控吧。哦，这小猫真有活力啊！这是干嘛？这是干嘛呀？你拿这个下蛋糕啊！你能下到那是有点见鬼了啊！ OK 啊，下一个在那个车库走。啊，这能吓到人，那就有点出息了。这什么？哦，刚才是袜子是吧？哎，别跑了，妈妈。啊，刚才是袜子。行吧，我们这边接着去看监控。该不会又来一下吧？哦，没了。干嘛？还好我没被吓到啊！在那个地方，还好没被吓到啊！哦，一套小裙子。走，那我们现在咱们给它穿上啊，穿上小裙子。然后呢，齐了怎么说？不是，我大半夜起来喂个猫，怎么莫名其妙跟这个你女儿玩捉迷藏了呢？大家别怕啊，我更怕，因为我是第一次玩啊。大家别怕，我更怕。然后的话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咱们的这个监控啊，感觉又要做图脸。这谁呀？你老公把这边门开了。先看一下字条。他们想让我相信这是一种病，但我知道真相。不是病是吧？是真的。那我们这边给了个手电筒啊。行吧，那咱们得来全不费得来，走。走吧，去那个地方，去那个车库啊，这边这个门开了。等一下，茶几上面是不是有纸条没看啊？哦，还真有。我的脑袋就像一个牢笼啊，里面有东西想逃出来。还有个6没看到，待会再找吧，好像也不是很重要的纸条。走。哎呦，这车库又连接的一个房间啊！这边又张纸条。我关灯时呢，他就站在角落里面，我能感受到他的呼吸。什么呼吸啊？是这个吗？我靠，这什么房间啊？哎呦，你好，这什么地方？那么中间又有张纸条，我们看一下到底怎么个事儿啊？我想起了祖母对我下的诅咒啊！阿飘回来了，他要完成他的使命。什么使命？这玩意可以旋转。那我先转左边吧，是不是转到哪边那个门可以开？
不对啊。难道得先开这边这个门吗？也不对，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情况？哦，看到了，门开了。哦，我屁股先走就能进去了。哦，这门有点 amazing 啊！哎呦，这什么地方？这开关干嘛用的？哎呦，这门怎么像盲盒？哎，有副骨头儿，但我这边不能捡啊！捡回去给房管炖汤喝多好呀！1、2、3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哦，钥匙啊！哎，不，什么意思啊？这关什么意思呢？你好。等一下，我们先搞清楚这关什么意思啊？手铐，难道是连连看吗？蜡烛，先转一圈啊！这一关有点不明所以。有张纸条，我们看一下，可能是解谜的关键。猫生活在2个世界之间啊，就像生活在什么两团火之间啊。床下阴影啊，但怪物呢被锁在床下，他用锁链呢锁住自己，成为锁链的囚徒。6个印记，这是什么？就是说前面不用看，后面就是解谜的关键。第一个是娃娃，第二个是手铐，第三个是蜡烛啊！有这个你早说嘛！那我们现在去弄吧。第一个弄成娃娃，然后第二个的话弄成手铐。然后第三个的话应该是蜡烛啊，第三个是个蜡烛。别慌，这一关不吓人啊，就说手电筒自己会关掉，有时候。第三是蜡烛，喂，你是干嘛，咩咩？第四是骨头。还好我没被吓到啊，只是一只咩咩。好，骨头。然后第5把是一个，没记错应该是钥匙还是实体钥匙吧？OK 啊，钥匙。然后门开了是吧？第6是尸体。我还真是一具尸体啊，有点像外星人。然后前面那个门就开了，前面这个盲盒就开了。底部呢是一个娃娃是吧？一个玩偶。哦，抓到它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可以逃离这个鬼地方了吧？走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哦，追逐没事，不要慌，走。就这想追我？你要不再练练呢？我勒个铁头功啊！你撞啊！撞快点，再撞快点！好，铁头功，哦呦，元神！
啊，我们这边又回到这个门了，是吧？然后我们这边换个门，换这边这个门。OK。哎，有张纸条，这游戏纸条这么隐蔽吗？这么多吗？看怎么个事儿啊？当我说起阿飘时呢，他们都笑了，但我从他们眼中看到了恐惧。我没有朋友，没有家人，没有任何人，他们认为我疯了。哦，那你很难受了啊。走，我们这边屁股先走，直接进来看怎么个事儿。别关我手电筒啊！待会手动一开一关，有个怪在我脸上，那我不炸了吗？这边是楼梯啊。For every door, there appears。哎！你是干嘛嘛？这游戏一惊一乍的啊！还有咱们蛋糕没什么感觉。哎，这楼梯什么意思啊？对啊，他墙上不是说每一层都有药吗？每一个门都有一个药。走。怎么又是一？哦，药。这个药不能捡了。哎，来到第2层了 ，OK。那么第2层这个门，我再进去呢？他总不能回到1吧？干嘛？等一下，应该是要一直往上面找啊。难道是说门前有药的就要进去吗？OK， 来到3楼了，这个门我们就不轻易进了吧？哎，有咪咪叫，别慌。哎，捡了瓶药了。来到第4层。那么这个门我还是不进吧，感觉这些门不能乱进啊。那么这边又是第5层。哦，这有个门。不能又回第1层吧？啊？什么意思啊？药。然后他前面提的是说每一道门都有药，是把药都放在门口吗？让我们再试一下啊。但是怎么把药放在门口呢？哦，这样就算可以了是吧？哦，懂了。就是每个门前我们都要撒药。要不然会一直循环啊，一直在这个迷宫走进去。1楼，哎，不对，怎么又回1楼了？哎，哦，不一样了。主人死后呢，动物被关在屋子里面啊，没有食物和水，求生的本能占据了上风。动物呢被饥饿折磨的死去活来啊，开始啃咬主人的身体啊。这个听过啊，这个之前听过，什么新闻啊或者怪谈啥的都听过啊。就实在饿得不行了啊，把主人的 body 给吃了。哎呦，没事啊，小咩。那么这个门口呢是有药的，咱们就不管了，走吧。3楼那估计门口得撒一点。啊，每个门都得撒。哇！干嘛？
哎呦，还好没被吓到啊，走。哦，还好这高能比较一般啊，没被吓到，走。走，我们这边继续走啊。这游戏高能比较一般啊，小意思，走。又回到2楼，2楼门口是有药的，咱们就不用傻了。啊，咱们现在开门要小心一点啊，开门要……哎呦，又是小咩。好，捡瓶药。那么这个门咱就不开了啊，开了咱又秃脸，走。我们这边再次来到那个第4层，走。好，完美泼飞，撒药。好，继续走。这是最后一个门了。OK， 我们这边出来了。是往上还是往下呢？哎，怎么存档了？往上还是往下？哎，门没了。我们先往上看一下吧。往上会来到，又来到5层。再往上呢，会发现没门了。那我们这边只能开5楼的门走了。哦，发现锁了，那只能往下走。我勒个嘚儿啊！走，咱们往下走啊，这儿。这游戏呢，总是会自动关咱们的那个手电筒啊，很烦。第2层了，估计又得走回底层啊。不是，哥们儿！哎呀，你老婆、你老公来追我了！哎呀，完了完了完了，又得上去，什么意思嘛？这一晚上得瘦几斤啊？这不是，这楼梯我爬多少回了？这也太锻炼蛋糕身体了。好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大家不要怕，大家不要啊！怕一下！哎呀，这么近啊，这么近啊，这么近啊！哎呀，开门！哦，到了！进着！我说你好，造你！OK 啊，一把过，轻松2个门过掉了，还剩1个门。我以为这款游戏它的全程是在公寓里面展开啊，没想到是在这个地方。那么这边又给张纸条，我们看怎么个事儿。这些奇怪的地方呢，我又在梦中徘徊，但这不是梦，都是因为诅咒。魔鬼想把我的灵魂和身体拖入地狱，但他不会得逞的。我有个计划。你有什么计划？说来听听。好，我们这边接着走啊，屁股先走。那么这边又是什么地方呢？又是迷宫吗？又是迷宫！这作者好喜欢做迷宫啊！他难道是被困在迷宫里面出不来了吗？有过这种经历吗？好，走，稳住哦。来都来，走吧。Don't let them touch you 啊！不要让他们碰到咱们。不要谁碰到咱们呀？哦，有手。别急，我蹲下来不就行了？速通。
哎，那么咱们蛋糕刚才是故意嘎的，想让大家看一下呢，被抓到会怎么样啊？那么这一把呢，我将一把过，这边直接冲，包没事的。好，这边稳住啊，稳住，等这只手好速通，好走，左，好一把过，太帅了，好稳住，就这个节奏，直接跑过去，不要怕。好，这边等一下，稳一下，好，别急子儿，一个拐角直接走，不要怕，直接走，稳住，好一把过，好。干嘛？哎呀，还好我没被吓到啊！哦，还有，别急，稳住，直接冲。好，非常 beautiful。嗯。哎呀，这啥门啊？挤压门。好，就现在直接冲过去啊！哎，想压我没事啊，压不住啊。哎呀，这儿。好，直接冲过去啊！我勒个迷宫啊！这游戏就纯迷宫啊！这对蛋糕来说太简单了，直接冲过去，如何呢？好，极限安全这儿 ，OK， 存档了，一把过，什么东西啊？这有点恶了吧？别急，我只要不开灯就行。哎，有怪！等下这边可能是要跟着他走啊。好，稳住啊！我不开灯不就行了？你还别说啊，全是蛋白质。好，他这边要我往右边走，应该是看箭头的。啊，这些到时候蛋糕弄下来啊，然后给房管吃啊，砸一下嘎嘣脆。哎，你看关灯规避高能怎么说？啊，蛋糕到时候锅烧空气，哎，这个裹点面包糠啥的，哎，啊，炸一炸给房管吃啊，很有生活了。啊，正好给房管补那个蛋白质啊。好，前面又得左拐这儿。天哪，这是到底什么地方啊？这主角是咋了呀？还有啊！那么前面有张纸条，我们看一下。我强烈建议您服药，如果您拒绝接受治疗呢，您的病情将会恶化，幻觉也会增多。哦，主角是有精神病是吧？然后这些都是幻觉啊？还是说，难道不是幻觉，是真的？这给咱们干哪来了？这么空旷，可以踢篮球吗？哎呀，你是要干嘛嘛？哎呀，还好我没被吓到。这什么东西啊？爆装备了，这啥呀？
这啥呀？怎么爆装备了？这是啥呀？干嘛？我谢谢你啊。哦，得捡起来是吧？哦，我说要干嘛呢？这么多我怎么捡能玩呢？哎呀，就这啊，太频繁的高能啊，已经没什么感觉了。哎呦，张万生下钥匙了。那我们这边呢，又是四周黑黑的啊，然后对面有个门儿，好像我们走过去看到底怎么个事儿啊？啊，这里漂浮着一把钥匙，我一拿不会有高能吧？好的，没有。哇，好大！喂卡！然后呢，给了把钥匙，开哪个门的？这3个门应该全开了啊，应该是要原路返回，拿钥匙开哪边的门了。走，有这条吗？没有。干嘛？过河拆桥？哎呀！没事啊，是咩咩，不怕。不吓人。I was sleeping. The cat got the key of the key. 那咋了？我猫猫调皮点怎么了？说那个什么钥匙掉地上那个叮当声，吵到他睡觉了。这钥匙可以捡吗？这钥匙不能捡啊 ！I think I heard it in the hurry. Maybe on the stairs. 在楼上吗？我买了手铐，今晚我要用它们把自己锁在床上，再也没什么能操纵我了，把我拖到了那个噩梦般的地方。啊！啊！怪是我自己啊！什么？怪是我自己啊！不能够吧？哦，我是把我的手铐给解开。醒过来了。什么意思啊？整体来说是我做的梦吗？是我把自己困在床上了吗？是这个意思吗？就是说咱们主角今晚没吃药是吧？然后看到这些幻觉啊。哎呦，我以为是什么东西呢？啊，那行吧，这游戏到这就结束了啊。整体来说呢，不是很吓人啊，还好啊，反正没吓到蛋干儿。那么大家喜欢可以点关注啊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